组装一个东城15节的电池。我们选用的电芯是三星 30Q 这个型号，这款电芯呢是拆机的电芯，现在在做的也是电芯的均衡。我们可以复测一下内阻，内阻11，虽然是拆机电芯，但是它的容量和内阻都和新电芯都是没有区别的。我们现在就开始组装拿出我们的支架，根据这个正负的标志，我们来组装电芯这边是负极。好，这是我们专用的连接片，找到对应的形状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，我们就已经点焊完成。我们使用的是原款的连接片，跟原装的做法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呢就是安装保护板。我们使用的保护板也是原装的，跟这些引脚是可以一一对应上的。好，装上固定螺丝。我们现在按下电量指示灯，好，正常点亮4颗灯。拿出我们原装的电扳手测试一下放电。好，没问题，正常使用。拿出我们原装充电器，我们现在测试一下是不是能够正常充电。好，正常充电，正常充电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使用焊锡把这个地方加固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呢用万用表检测一下每一串电芯的电压，看看压差有多大。如果压差太大的话，我们是需要做一个电压均衡的。第一串4.113，第二串4.119，第三串4.118，第四串4.118，第五串4.126。那么这个是最高的4.126， 4.113，相差是0.016，相差是0.016。那么0.016这个压差呢，是一个比较不错的范围，压差在0.1之内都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把这个绝缘贴纸贴上。好，盖板装上。好，装上外壳。装上上盖。上紧螺丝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就组装完成了。好，这个电池现在容